如果您的车子公里数已经超过10万公里，我认为你很有必要花1分钟时间把这个视频看完。这是一辆跑了11万公里的起亚 K5，发动机是 1.6T 的发动机。我们用内窥镜可以看到车子活塞顶部以及气幕顶部积碳，包括喷油嘴。以前我们汽修行业没有特别好的清洗方式，只能通过解体发动机来解决积碳的问题，或者有些汽油同行冒着很大的风险，通过机油加注口去加清洗剂去清洗缸内的积碳。而众所周知，积碳会让我们的车子更费油，动力下降，甚至造成拉缸烧机油。现在我们有了除碳4合1，加油箱里就可以解决这些问题。视频中这一台大众车，用内窥镜可以看到满是积碳，使用2瓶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活塞顶部的积碳已经完全溶解。相信在使用除碳4合12瓶之后，可以看到活塞顶部的字母。以后我们再也不用去打吊瓶了，相较于去打吊瓶，简单、安全、方便、省钱。抖音。